媳妇儿，你这样对我，你不好，丈母娘知道啊？啊，你踩我！我媳妇儿错了，别踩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啊！扎死我了！我媳妇儿废的了，明天我拿着这个去找我丈母娘告状，就说在家里这么虐待我，这是有视频为证啊！家人们，等到明天看好戏吧！The next day， 我丈母娘去地里干活了，正好有机会，就和她说一下，我媳妇儿拿高跟鞋踩我，让她替我去出气，去打我媳妇一顿。走，赶紧的，到地里去找她的。妈，干什么？你姑娘打我，这两天天天打我。起不起床那家的，一起床起来就打我。你去替我做主。我现在这两天没上班，他咔咔的，又是这个，又是阴脸阳脸的，又是给我穿小鞋的，这拿着高跟鞋踩我，哎呀，把我踩的。俺不相信。你不信啊？他能打过你啊？他不是打过我，我现在压着他，你看看我都拆下来吧。你看拿高跟鞋踩我，你看。看，我都说了，他不怕你，他都不怕你啊！他给你干嘛的？这根这么长都踩进去了，那看到吗？他现在越来越不像话了，我把你搬出来都不好使了，现在连你都不放在眼里了。呜！闹的说的不行了，我都哪天我就收拾收拾，我非动弹不动。我们来了，走，回家收拾吧。你别了，来了，我跟他们都来了，我家都去收拾收拾他。关键是踩我倒罢了，踩到我脸上，也是踩到你脸，就是。走，看到吧，现在有好戏看了啊！我丈母娘回家收拾他，替替我出出气。走，快快走快走。你看坐那里，你就坐那里玩会儿。咋的了？真完了。谁还没了？啥时候踩的脸上了？你俩不承认了？他就看着那个小高跟鞋就踩去了。天晚你不知道你忘了？咱来那天晚上，前一天晚上，前天晚上。做梦了吧你？你喝多了？我没喝多。我可没揍他，你天都胡说八道的，天天找你回来告状。我什么时候揍他了？高跟鞋在那我都不知道，还我踩你了，别在那儿，别一回来就胡搅蛮缠的哈，告状！你除了打电话告状，你就上当面告状。你现在还学会撒谎？揍他，揍他！你不承认，揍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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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就没揍他。我高跟鞋我什么时候看吧？我结了婚我就没穿过高跟鞋，你看什么了？看着那个手机配好了，拿过来我看看。你看什么？拿过来。你不用看。拿来。你不用看。你看。这还不承认？哪个女人揍你了？你赖我？就是你揍的。什么时候揍的？太不要脸了。太不要脸了！你找谁踩了你？然后你诬赖我？就是你踩的。我就没踩。就你踩的。哎，我没看的是脸是谁哟？这不脸不是我吧？都谁啊？那个踩你是谁脸呢？脚是谁？你看不着脸，看不着我的，光看个脚呢，谁是谁的脚？就他，俺家里还有谁啊？完了！你看，芭比